星期五有鬼，作者七奇，播讲神秘，懒人听书荣誉出品。第十二集。第二天一大早，我急匆匆地赶到公司，绍兴比我来的还早，我们俩凑到了星期五有鬼的办公室里头。接上电视，一幅幅画面闪现，绍兴看的是津津有味，越看越兴奋，拍着我的肩膀就说了，哎呀，自打星期五有鬼这个节目开播啊，这是现场录制的最好的一次，小浪啊，你真是个人才。我就纳了闷了，我叫徐浪，你丫管我叫小徐就行了，一口一个小浪什么意思？但人家是领导，我也没好意思顶他，把昨天想好的对他说了。主任，现场的片子有了，可就是该这个录制了啊。星期五有鬼虽然说这个草台班子，但好歹也是一档节目啊，不能整太寒酸，该录制的就得录制吧。不过我接手这时间短，一个半小时我给你是填不满的，我看四五十分钟也就差不多了。嗯，给你的时间的确是短了一点，但节目的形式不能变呢，一个半小时就只能是一个半小时，否则给人的感觉不太好啊。那这样吧，咱们找点嘉宾扯点鬼故事之类的，再把薛家大宅的来历啊复述一遍。哦对了，哎，这次的拍摄角度相当不错，不可能是你一人拍的，你又把苏梅拉去了吗？嗨，别闹了主任，就算苏梅那丫头自告奋勇要跟我去，我都不敢带她了。我找一特牛逼哥们阴阳先生传人，那胆子是极大的，求人帮忙才拍完的。哎，主任呐，咱们这节目想要办下去就得招兵买马，否则就我一个人累死也撑不起这一档节目，那可别光是想省钱。我说话那是相当的诚恳，那都是真心话，一档节目想要做好，没有一个团队那是万万不成的。别的节目好招人，这种灵异节目招人就有些难度了，不说会点什么，起码胆子得大呀，而且拍摄这个车呀化妆啊什么的都得有人跟着，总不能我自己扛个摄像机满世界跑，那我也是真的坚持不了多长时间。我现在的表现出来的勇气和决心，接下来那就要看赵武兴是个什么意思，他真要是把我当个蛤蟆要钻出团粉来，我也好早点找退路啊。赵兴瞧了瞧我，琢磨了一下，小浪啊，不管是什么节目都是有一个团队的，而这个团队必须要有核心，在找不到核心之前没人敢投资害大，从这两天你的表现来看，你是真拿出干劲来了啊，有这股子心气儿，我还有什么理由不支持呢？这样吧，招人的事儿也是你负责，工资开多少你给我报个数啊，我再给你调用一辆外景车，后期的节目制作啊暂时先由公司处理，等节目开播之后成绩上去了，咱们再一点点调整。赵兴能有这个态度我很是欣慰，努力了没白费呀。就把李一玲的事情跟他说了，赵兴挺大方的，就说每个月给开3500的工资，暂时这个所谓的团队也就是我们俩人，我也没多说什么。赵兴跟我说晚上播出之前呢，在网站的页面上给星期五有鬼做个宣传啊，我听了也是很兴奋。接下来的事情就有些乏善可陈了。赵兴带着一帮子灯光摄影的来到了星期五有鬼的办公室，
直接当成了演播间。我打扮的油头粉面，面对摄影机面带笑容，接着介绍自己，介绍了一下星期五有鬼重新开播。嘉宾呢也来不及找的，赵兴亲自上阵，讲了几个家乡的小故事，然后切入正题，开始讲薛家大宅闹鬼的事儿，以及我这两天的遭遇啊，播出拍摄的画面，总算是凑足了这一个半小时。忙活完了后期剪接，这一切已经是五六点钟了。赵兴拿着成片呢，兴冲冲的就走了，我却仍是精神振奋的没着没落的，给李玲打电话，让他来我家找我，晚上一起看节目播出。李玲来的比我想象的还快，我还没等到家呢，离老远就看见他那辆灵车停在小区门口。他站在车门口抽烟，谁见了都是躲得他远远的，而他也像是看不到任何人，眼里也没有任何人，依旧是我行我素的抽着烟，仿佛跟这个世界格格不入。我从他那落寞的身影中看出了孤独。哎，小哥，来得早啊。我离老远打了个招呼，李玲见到我眼睛一亮，难得朝我露出了一个笑脸，竟然有两个酒窝，这他妈的该死的，比我帅男人都得该死。我那没电脑，那你这儿看看咱们的成果。其实李玲并不是那么不好接触，只要你不把他当成一个异类，他就会变得自然。我其实挺不愿意他开着灵车来找我的，但我不敢说，因为我知道他这样的人一定是敏感而又多疑的。走，看看咱们的成果。哎，对了，你的事情我跟主任说了啊，一个月3500的工资，还给咱们配辆这个外景车，以后要是开灵车不方便，咱们也算是有车了。黎玲对工资什么的根本就不放在心上，嗯了一声，没有表露出任何欣喜的模样。回到我那脏乱差的屋子，黎玲皱皱眉头，显得是有些不适应。我给他倒了杯水，让他随意，然后他就真的随意起来，把屋子给我收拾了个干干净净。我觉得挺不好意思啊，就说，小哥，还麻烦你帮我收拾屋子。黎玲叹了口气，我其实受不了你这屋子里的脏乱差，不好意思啊，我有强迫症。我能理解黎玲的强迫症，殡仪馆那种地方，不管是里边还是外面，都是干干净净的，连死人都不例外，那是对死去的人的一种尊重。他从小生活在那种环境，必然是很有规律的。我咋就那么喜欢他那强迫症呢？嘿嘿的笑。以后小哥常来哈，就当自个儿家。黎玲看出了我的龌龊心思，朝我嘲讽的笑。我不缺钱，明天就买个平板去。电脑打开了，我们两个搬了个凳子，都有些紧张的打开了视频网站的首页。赵兴跟我说过了啊，会给星期五有鬼在首页做个宣传啊。可我和黎玲两个眼珠子都快瞪圆了，也没看到他说的宣传位置在哪儿。一顿好找，还是没找着，只能是给他打电话。电话那头赵兴跟我说呀，安排的有点晚，首页已经安排不上去了，让我去综艺频道里头找。我点开综艺频道，正上方滚动的都是各大卫视的王牌综艺节目，往下看几乎都看遍了，还是没找着。无奈之下又给赵兴打电话，这老小子觉得挺不好意思的，让我在右下角找找看。我仔细的找了又找，终于在综艺频道页面最右下角的一行小字里头找到了星期五有鬼的介绍，只有短短的一行字，国内低档灵异类恐怖节目
星期五有鬼。我和黎玲目瞪口呆，就这么个角落，眼神不好的找不到啊。就算节目播出了，谁能看到？就是特骂的宣传嘛。嘿，我不由得有些心灰意冷，九死一生的为了节目，最后竟然是这么个结果，心里憋屈的火烧火燎的。我其实不怕苦，不怕累，甚至不怕危险，就怕付出的没有价值，没有人看重，没有成绩。我想这也许呢是我这个年龄段所有人的心病吧。但生活就是这样，在你没有拼杀出一条道路来的时候，你的位置只能是在那个角落里。黎玲见我情绪不佳，安慰道，别哭丧着脸啊，刚开始还能有多少关注，慢慢来啊，只要坚持，我相信会有越来越多的人看咱们的节目。我点点头，点开那一段小小的文字，进入到了一个页面。别说这个整个界面呢还是挺有氛围的，用的是以前那个框架和 logo， 节目并没有播出，上面显示一行字儿：晚九点准时上线。我看了看表，还有十分钟，也不能干坐着呀，没话找话的跟雷玲闲聊。哎，小哥，你是阴阳先生传人，挺神秘的职业，哎，有啥说道没有？属于道家呢还是佛家？黎玲的烟瘾还挺大，连着抽烟，听我问起给了根烟说，作为阴阳师啊，没有你想象那么神秘，多数是些个懂些风水阴阳八卦五行命理的一类人，早期从道教演化而来，为人推算祸福凶吉生老病死等等，现在大多是指风水师。我师父这一脉呢传承久远，但是不拘泥于哪一门哪一派，手法上道家的也有，佛家的也有，那萨满巫师的也有，管用就行了。我听得出黎玲话语里的那自信，也亲眼见识到了他打鬼时候的灵力，那真是高手风范，很是羡慕，舔着脸就说了，哎，教几招呗，以后做节目也就不用那么狼狈啊。黎玲吐着烟圈斜着眼看着我，你是凌霄派的传承，这门主修是雷法，相当的霸道彪悍，练好了呀比我可厉害多了，不过你这门早就绝了。嘿，我还纳闷你师父是什么人呢，对了，你师父到底谁呀？这就是互相信任的问题了，我要不说那不够意思，可是我要说我师父吴老六是城隍秘书，那他会信吗？就在我犹豫这个功夫，黎玲说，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你不愿意说就算了，看节目吧。我看了下电脑右下角的时间，已经九点多了，急忙刷新下界面，缓冲了一下，有了画面。开头还是原来星期五有鬼的这个开头，整的还挺阴森，配上音乐，挺像那么回事。黎玲看得津津有味，简直比我还在乎呢。紧接着，哥们就上场了，坐在直播间呢，面带笑容，挺有那么一丝小英俊的。第一次主持节目啊，难免有些紧张，表情啊有些不自然。黎玲却看得直点头，领导一样的像是很满意。由于准备的不是很充分，节目看上去呢有些闷，尤其是赵兴讲的几个鬼故事，呵，干巴巴的，一点味道也没有。我有些失望，节目看上去有些水，没有让人看到眼前一亮的感觉。在综艺节目多如牛毛，那都是大制作呀，大手笔，大明星参与的情况下，这种灵异节目能吸引到多少人，真的是个未知数。而且第一期还这么水，我甚是低落。
终于熬过了赵鑫干巴巴的那跟和妈的说笑话一样的鬼故事。然后进入主题了，先是哥们介绍薛家大宅来历和这个传说，配合着一张张的薛家大宅阴森的图片，终于有点感觉了。刺激的部分呢，还是我进入薛家大宅的那刻起，很快我就进入到了昨天那个境界了。当看到镜子里边的白色的女人影子，还有我一跑出门就悬在半空的画面，我知道节目虽然谈不上多么成功，但也算不上失败。真实的镜头和画面就有着真实的力量。这一段赵鑫处理相当好，并没有配上乱七八糟的这个音乐啊，显得特别真实。实际上它就是真实的。正看到紧张的地方，突然画面一转，开始广告了。这么一档没啥名气的灵异节目还插播广告，哪家产品作死呀，在灵异节目打广告。往下一看，自家的广告制作的相当粗糙，就那么几行字啊，成真广告冠名以及公司电话和领取人。哎呀，赵鑫脑子进水了吧，灵异节目哪有商家会打广告？难不成吃了我的产品，买了我的产品就能够成功撞鬼？而且就算你是打广告，不能等着节目有点起色，这么猴急你这得多缺钱呢。我很不满意，但我只是个小人物，这种事情不是我能够解决得了的。好在广告时间不长，接着画面继续，我开始诉说这几天去薛家大宅的经历，特意感谢了苏梅这丫头，然后是赵鑫跟我讨论一下苏家大宅为什么闹鬼，说的似是而非。接着他又讲鬼故事了，反正是凑够了一个半小时。节目的最后，我看到了我争取来的广告，征集节目素材的字样，以及我的办公室的电话和邮箱，该做都有了，就等着反响了。我刷新了一下页面，发现节目的点击只有区区五个，也就是说一个半小时的时间里只有五个人看到这个视频了。这其中有我一个，必然还有赵鑫一个，苏梅一个，那么真正看这个节目的观众其实就只有两个。这个打击让我所有的兴奋变为沮丧了，立刻就没了精神。很快我接到了苏梅电话，小丫头很是兴奋啊，说节目挺好看的，对我在节目里头特意提到她很是感谢，还说我够意思云云。我应付了苏梅几句，挂电话，心灰意冷。李一玲见我这个模样，脸上又露出了嘲讽的模样，尖酸刻薄地对我说，第一期节目你就变成这屌样了，你得有多么玻璃心呢？万事开头难，不坚持到最后，你能知道成功还失败啊？连坚持下去的信念都没有，谁能瞧得起你？你自己想想吧。推开椅子就走，一点面子都不给。我去，我心情很低落好不好，家就这么安慰人的。我看着李一玲的背影，琢磨她话里的意思，想了半天心情还是很低落，心里有事，睡觉都睡不安稳，一会儿梦到节目火了，一会儿又梦到节目惨淡的不行，熬到天亮就迫不及待的起床，牙也不刷，脸也没洗，打开电脑，黑眼圈看节目的点击有多少，133个点击，是10个小时点击量。尽管心里早有准备，还是难以接受。更让我难以接受的是，都惨淡成这德行了，居然还有人喷。啊，一个名字叫做不能翱翔的鱼留言，节目没什么创意，跟港台那边学的，制作太粗陋，拍得也太假，尤其是那一段薛家大宅镜子里边那白影，明显是增加上去的。
我这叫一个火冒三丈，感觉这喷子实在太可恶了。哥们九死一生的闯薛家大宅，好不容易录制一期节目，竟然如此喷我。愤怒的我立刻就有了精神，注册一小号喷了回去，喷词如下：我觉得节目挺好看的，虽然显得急促了一点，薛家大宅那一段挺真实的，我都看出冷汗了，总要给人家一个进步的机会，真不知道喷子那些人是什么心思，好不容易有一个能看的节目上来就喷呢。